这里是黄金一百秒。那在接下来这一组选手出场之前，先看一段关于他们的视频短片，一起来看。因为这次那个雪害，我们现在晚点8个小时，给大家在旅途中带来不便，我们深感歉意。咱们车厢呢有3位小伙子，来自鄂尔多斯、达拉特旗。因为这个雪害呢影响他们演出，所以他们表示就是在本车厢来表演一段节目。欢迎六位，跟大家打个招呼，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好，我们是来自内蒙古达拉特旗乌兰牧旗的布日古德乐队，我是乐队主唱乌云赞丹。我是码头琴手贾龙。我是吉他手刘栋。我是鼓手李国光。我是主唱贝斯朝歌图。我是呼麦头线李刚。按照体型，刚才视频里是这三位吧？猜准了。你们三位对吗？当时在列车里给大家演奏了几首曲目啊？演奏了一首曲目。就一首啊？一首啊。当时是我们是从这个包头乘坐这个列车，去往这个赤峰，我们在途中遭遇了60年以来这个不遇的大暴雪吧，可以说是导致我们的列车无法正常运行，大概是堵了8个小时左右吧。我们的心情当时是比较这个着急，包括就是所有的乘客都心情比较这个沉闷，最后我们就沟通了一下，把我们这个参赛的曲目在这个列车上给大家做了一个表演。这个比赛当时是没有赶上，但是是在列车里给大家表演了。对，当时我们那个表演完之后，这个当时的乘客给予了我们阵阵的掌声，当时我们这个所有的人可以说这个心情就好平静了下来。然后你们兄弟三人听到了乘客们的掌声，决定这个比赛我们不去了。对，其实对于乌兰牧旗队员来说，给旅客演唱我们觉得挺新鲜，但对于他们来说是很经常的事儿，而且他们从不怯场，因为乌兰牧旗就是走到哪儿唱到哪儿，有牧民的地方就有乌兰牧旗。我对乌兰牧旗还挺有感情的，主持人大赛的时候半决赛我走到了内蒙古，采访了阿拉善右旗的乌兰牧旗成员，跟他们一起生活了差不多4-5天，融入到了他们的节目里面，然后也去慰问了第一代乌兰牧旗的老成员，看着他们当时真的是坐着马车，可能去到一户牧民家里需要10天，但是这一户牧民家可能只有3个人，就为这3个人演出，就是这种精神一直流传到了现在，在你们身上也体现到了，这就是乌兰牧旗的精神。我说到这儿怎么眼睛还有点湿润了呢？是吧？确实，我们乌兰牧旗就是这样。我们总在服务人们的最基层。所以总书记给我们回信说是轻骑兵。无论我们走到哪里，我们都把它装作一个我们的一个舞台，去宣传我们党的声音。没错，一群观众是观众，一个观众也是观众。无论是几个人，我们都要把我们的琴声，把我们的歌声带到那里。谢谢。那今天100秒会给我们带来一个什么样的节目呢？这首歌是我们鄂尔多斯民歌的一首非常经典的歌曲，叫《12生肖》。因为特别老的民歌现在很少有年轻人去喜欢了，所以我们想把特别老的民歌进行一个改编，让年轻人更喜欢这样的形式。很期待你们100秒的表演。好嘞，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来，请大声地说出我们的口号：是金子，总会发光。请转身，请登上黄金舞台。黄金100秒央视频即拍广场，我和我的100秒短视频征集活动正在火热进行中。不管是才艺展示还是分享故事，只要上传您的专属100秒，就有机会赢得奖品或参加节目录制。赶快行动吧！黄金100秒计时开始。Thank you.
黑羊群正在有位的你们用到三分为我都会有这一点他们要送钱大门那么三分来等要回去那就我们的困难有位的你的客气那就我把等下等有位的你们用到三分为我都会有这一点就可以要送钱大门把他三分来等挑战成功提供的精美礼品一份。在这里，我们也再次感谢我们的草原轻骑兵，感谢我们的乌兰布骑的兄弟姐妹，谢谢你们。